读书可以让人聪明。大家好，我是豆豆阅读书，欢迎您的关注。地铁、街头、电梯、办公室，最近我们似乎很容易都能听到此起彼伏的咳嗽声，本人感受尚不可知，旁观者多少是听得有些心惊肉跳。而最近进入阳圈的一部分人，阳康后直到核酸转阴了，却还依然咳个不停。今天将和大家分享的是转阴后为啥一直咳嗽的10个问答。在开始今天的朗读之前，希望大家能点击关注，您的点赞和评论是对我最大的支持，感谢大家的喜欢。1. 感染新冠病毒后为何会咳嗽？感染后咳嗽主要是由于病毒损伤了气道黏膜，黏膜下神经暴露，导致平滑肌反应性增强，容易出现气道收缩。2. 转阴后为啥还一直咳嗽？感染新冠后，像奥密克戎变异毒株主要是在上呼吸道，身体的免疫细胞会集聚到这里来消灭病毒，而免疫细胞完成任务后也会自然代谢死亡，连同被病毒破坏的细胞多成为体内的垃圾。气道里容不下这么多东西，呼吸道就会分泌一些粘液，形成痰液，通过咳嗽把它排出去。3. 浓痰咳不出去怎么用药？如果是干咳，用一些对症的止咳药就可以。如果有痰，早期是白色泡沫痰，后期出现黏痰，甚至黄脓痰，一般主张用化痰的药。如果咳嗽几天，痰的颜色由白色变成了黄色，痰量增加，出现了脓性痰，有可能是出现了合并细菌感染的情况，也可以用一些抗生素治疗，一般3到5天就可以。4. 多长时间咳嗽会消失？有人2-3天咳嗽就会消失，有人需要3-5天。实际上，咳嗽是一个康复的过程，恢复慢一点的人也不用太担心，一般都会在14天内康复。5. 一直咳会不会引起肺炎？咳嗽和肺炎是不同的概念，咳嗽仅是疾病的症状，不是一种疾病。咳嗽可以由多种原因引起，咳嗽本身不会引起肺炎。当病毒、细菌等病原体仅累积上呼吸道时，通常会出现咳嗽，而当炎症累积下呼吸道，就可能发展成肺炎。咳嗽也是肺炎最常见的临床表现之一。6. 哪些措施可以应对咳嗽不止？建议多喝水，多休息，避免劳累，饮用蜂蜜水或用枇杷膏、梨等熬制的汤，以及给环境加湿，有利于缓解咳嗽。如果想咳嗽但身边没有水，可以尝试反复吞咽，同时尽量不吸烟，远离污染及有刺激性气味的环境。此外，也可对症服用镇咳药物。7. 咳到什么程度需要去医院就诊？如果咳嗽影响了生活、睡眠等，建议及时到医院呼吸科就诊或线上问诊。如果出现咳血、痰中带血、夜间或者改变体位时咳嗽加重，咳大量黄脓痰，或咳嗽超过3周时，建议去医院就诊。8. 孩子发烧咳嗽需要马上去医院吗？如果孩子虽有发烧咳嗽等症状，但精神挺好，可以在家继续观察，对症处理。但是发烧持续3天以上没有好转，咳嗽加重，影响到生活和睡眠，还有一部分孩子喘息、呼吸增快，甚至呼吸困难，有明显的声音嘶哑等，要及时就诊。
9. 咳嗽严重时可以躺平吗？咳嗽严重时平躺，呼吸道分泌物容易积聚，会加重咳嗽。可考虑垫高头部，将头颈和背部从高到低同时垫高，比如用2个枕头，头部枕头横放，背部枕头竖放，呈 T 字形，这样有利于呼吸畅通，咳嗽排痰。10. 哪些人群要避免用力咳嗽？不要光凭嗓子用力咳嗽，这样不仅不能有效清理呼吸道分泌物，还会导致咽痛、声音嘶哑，尤其有脑血管破裂、栓塞或血管瘤病史者，更应避免用力咳嗽。与朋友们共勉。好啦，今天就分享到这里。如果你也喜欢这篇文章，并且让你深有感触，希望你能分享给身边的人，让我们在阅读中一起成长，成就更好的自己。最后期待与您的互动，感谢您的收听，我们下一条视频见。